放风一天。我们现在在红场。在我的后方是耶稣复活门。你的小超好大。建于1534年。但是不能带回去座位喝。我们现在刚从圣彼得堡搭高铁回到莫斯科，要再转去火车。现在谢伟也加入战局了。选个好笑的场地给你。好。这个就蛮好笑，来帮你吃掉。耶、yeah, ，吃掉了！你看我的棉帽子。我们现在来到倒数第二个城市，叫做顿河畔罗斯托夫，准备要去试音。今天还有跟 Igor 一起演出，接下来两场他都会跟我们一起。这是我们今天的休息区。有一种古老的感觉。现在是 Igor 先试音。哇，这边还有定音鼓哎。要说什么？我说我们尝试新的站位。对，我们今天换成吉他跟我一起。平常谢伟都带很多东西，但他这一次只带了一颗什么？你带了一颗什么？一颗 DI 加 preamp。我们现在在南方的小城，非常的悠闲。这里真的很妙，红绿灯旁边还有喇叭在播音乐，整个超欢乐度假风。点了一盆我们以为是沙拉，但来了以后是一盆草。It's everywhere, oh my god. The name? Yeah. Petrushka.
Petrusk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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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现在来到今天的休息室，感觉很像音乐系的教室。还有人在练唱。Напоследок хотелось бы кое-что сделать и попросить вас о помощи, на самом деле. Дело в том, что когда сегодня последний день тура российского, вот, и у очаровательной пианистки сегодня день рождения. Вот, по-тихому, не выдавайте меня, я говорю по-русски, они вообще ничего не понимают.超多滑板车，好好玩哦 ！Hello guys, hello. Where are you from? Taiwan. Hey, we got it. 好好玩哦，有点嘉年华的感觉。现在我们要走路回饭店。没发现我们刚刚经过的有送我们花那个男子？我刚刚说认识。真的，他已经走了，他已经走了又折回来，然后就是两束花，真的。今天第一爽妹，第一爽妹在这，双姐，不知道几个，刚刚说生日快乐，对，国际的生日快乐。